我也不爱你了。我不跟你说过吗？我有喜欢的人了。哎，你们刚刚聊什么呢？哎呀，说喜欢你嘛。什么？走了。在公司的花名册上看到你的地址，想过来看看你住的地方。没想到，都这么多年了，晚上打球的习惯还是没变呢。好的习惯为什么要改啊？春山，其实我找了你很久，朋友们都失去了你的联系，不知道你去哪儿了。不过现在看到你能回来，能再见到你，我真的很开心。其实我一直都想跟你说对不起。之前因为太年轻了，所以才会犹豫，才会摇摆，才会因为一些小事而让你不开心，跟你吵架。现在想想，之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一直都是你让着我，我都没有理解你，对不起。你没必要说对不起。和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也很开心，我也不想抹掉那段记忆。时间总会过，人最重要的是往前看吧。春山，我们真的没有可能了吗？没有了，我并没有生气，也没有报复，只是我不怀念过去，我也不爱你了。我不跟你说过吗？我有喜欢的人了。哎，见过吧？谢谢你的水，走了。回来啦。你们刚刚聊什么呢？哎呀，说喜欢你嘛。什么？走了。雪姬，我们回来了。出去了吗？哎呀，没看见他在客厅吃零食，我都不习惯了。上楼吧。走吧。哎，我们带玉米了吗？我晚上想吃烤玉米。哟，去哪里啊你们？啊，现在都不找我。排挤单身啊？哎呀，不是怕你忙吗？不忙。嗨，你让开点，我坐中间。喂，没位置了，喂，有。出发 Go go go！ 出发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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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Oh baby, tell me, what can I do? My heart is burning. Wanna be close to you. Take my hand till the end. For you, I will never surrender. 哎呀，要不咱们玩游戏吧？啊，不，还要为什么？你敢跟雪姬玩吗？从古代到现在，没有她不知道的东西。你这叫以卵击石。嘿呦，认识你这么久，你第一次说对成语啊？我又没说跟你们这些没文化的玩知识竞答，你们生的什么样，我又不是没见。我知道了，打牌好不好？我最近哎呀新学会了打牌，好好玩啊！我觉得我之前以前那白火了，真的。不要，我很穷的。就真心话大冒险吧。好，行吧，黑白配吧，来。黑白配。雪姬，你，雪姬，
第一次恋爱是什么时候？1000年前。好女人。黑白配。啊，小金，怎么又是我啊？有过几次感情经历？一段，还结婚了。离异少妇，少妇。黑白配。这句话，大冒险。好吧，大冒险和在场的任意一位嘴对嘴吃饼干，我是不会和你吃的。我也不会啊。我来。天上那么多星星，也不知道救我的来自哪一颗。当初是怀着怎么样的心情救的我？一个人待那么久，很难熬吧？是挺久了。其实，在这个世上活久了之后，你会发现，这个世界上最善变的其实是人类。树木一直长在那里，河流有时干涸，有时流淌，但人的一生，有时勇敢，有时天真，有时虚伪，有时懦弱，有时候你就觉得